刚才是講這個轉到四條國際嘅節目現場，今日新聞幕後等日底下來關心嘅係，呢時間日本嘅經濟環境係當日咯，股市甚至係來到嚟4萬點大關。啊，到底呢後邊嘅通力係乜嘅，韓國咧原油又係乜嘅喏？今日請到嘅係啊文化台後嘅經濟學內嘅強子金教授為大家來做解釋。老師你好。你好，主持人好。老師，我想請教一下，是我們最近看這個日經指數啊，一直狂飆，然後第一次就觸及到這個4萬點大關，那是34年來的新高啦。老師，你認為說到底是什麼樣的動力推動日本的，起碼在股市上面不斷的蒸蒸日上，尤其是這一陣子？其實日本的股市跟台灣股市的發展也是有點類似啊。第一個應該也都是受到美股大漲的影響，所以呢，它上了4萬點，其實台股也破了紀錄上19000點哈。那其次呢，我認為應該就是說，在這2016年開始中美貿易對抗之下呢，很多的外國的資金呢，本來是投資在中國大陸的呢，它可能現在就開始逐漸移轉到其他國家。那日本作為這個亞洲少數就是科技還有一些產業比較明顯聚落的一個情況之下呢，可以看到外國資金其實也開始大筆投資到日本去的哈。所以外國資金進入到日本也是這幾年的事情，所以也會造成股市大漲的原因之一。那最後呢，可以考量到就是說，因為大家也清楚，就是在疫情之後整個通膨的一個情況。那一旦通膨的情況之下，你其實也會帶動所謂股價上漲哦，因為它的股價如果照以前的物價來計算，它應該就被低估了。所以物價通膨也同時也帶動股票指數的一個上漲。我覺得從這3點來看，就是可以去釐清說為什麼日股最近會大漲的原因。所以變成是有點像是熱錢沒有地方流動，或者是中國最近也管得很嚴，只好這個錢往這個地方流動。那這樣對日本的這個經濟體制來講是好事情嗎？老師你怎麼觀察？我覺得如果觀察到日本民眾的生活來看的話，其實憂喜參半吧。因為對大企業而言的話，畢竟大企業它要有收益提高的情況之下，他才能把他的福利或他的薪資提高，賦予給他的一個員工。可是如果對中小企業而言的話呢，你在這種通膨，然後有股價上漲，因為中小企業畢竟都不太多有這個股票上市的一個情況之下，他要負擔這個很高物價的一個成本的時候呢，其實會影響到一般民眾的生活。是這樣的情況，這樣股市那麼狂熱的情況，讓大家不禁想到說，剛好這30幾年前的1989、1988到90年代初期，那時候日股也是狂飆，也蠻擔心說會不會重演當年的泡沫經濟時代的這個景象。老師，那你怎麼看？其實那時候的一個泡沫經濟跟現在一個熱錢的一個視野，我覺得是不太一樣的。那個時候主要是應該在整個國際局勢之下兩極，然後造成就是說美元跟日元之間的一個匯差的問題之下，還有比這個那時候的日本的一個製造業其實是大量傾銷歐美市場的，所以美國為了解決這個問題，才逼迫日元不得不升值，那造成一個熱錢錢滾錢的一個現象。但相對來看呢，現在這個首先是政治的環境已經不同了，那再來整個全球化經濟其實國際資金的移動是很快速的啊，所以呢，其實我們目前看到日本可能在現在上了4萬點，可是日本國內的經濟學者也認為說，也有可能只是曇花一現，就是說它可能在今年度是這樣展現，但事實上日本本身的經濟結構如果不改變的話呢，它其實也不會支撐這麼久。是老師，那你這個覺得這個你剛剛提到這個經濟結構，它是到底是什麼樣的問題啊？就是說，其實當然我們都耳熟能詳，像任天堂或是像迪士尼這些的日本相關的一些企業或廠商，它很多都是否它日本自己本身的一個標規。那所以在90年代全球化經濟化之下呢，其實日本就慢慢的已經開始跟這個脫鈎了。所以我覺得整個日本經濟結構，它要去追上全球化腳步呢，它其實還要更賣力。那再來就是說，除了這個全球化的因素之外，還有一個。大家也知道說，日本高齡化跟少子化的問題也越來越嚴重，那導致它的勞動力減少的時候呢，經濟結構也沒有辦法去做改變。那還有在於說，它科技呢，它科技的發展呢，跟我們台灣比較不一樣。台灣最近可能着重在所謂的半導體的一個進程當中，那
当然日本也很多优秀的科技、技术研发等等哈。可是大家也清楚，就是说科技的研发其实是非常漫长的。但在漫长一个情况之下，你要快速的回收，以及这20年内就可以把你的资金回收回来，它不见得那么的容易。然后所以会导致说，你会看起来日本的经济好像没有表现得像其他亚洲国家这么优秀。我想这个半导体，因为我就想到说，刚好有看到个资料说，可能在20年前，前10大家的半导体厂商，大概有4家到5家都是日本的，包括东芝啊，尤其最近那个东芝要收掉了嘛。那现在呢，日本在点前10大，可能前20大可能都还看不太到这个名字，所以说，这个他们蹉跎这么多时间吗？浪费掉这么多时间？就是说，应该是说那时候日本跟德国开始移转这些，或是授权给台湾去进行半导体代工的情况之下，其实因为半导体它本身也会造成一些工业污染，所以德国、日本、美国其实都开始外移这些产业出来了。那日本的话呢，其实它虽然不愿意在当时不愿意在它的国内进行这么多的一个半导体制造，可是日本还是拥有所谓半导体材料跟设备商在手上，所以当然就是说，就目前来看，日本的半导体产业可能还是没有办法去赶超过台湾，但是台湾的这些半导体厂商还是有受制于日本的一个情况。刚好就是岔出来这样稍微聊一下，真的，我们再回到这个经济上面来看到说，老师刚好提到说这个少子化。然后还有这个老年化人口为日本经济带来很大的冲击。其实，这几年来看，其实就很明显嘛。像中国得益于它的经济量体大、人口多，所以它的在这个整个世界经济排名现在已经冲到第2名了。然后日本刚刚好在最近才刚从第3名被德国超过，然后再看到它后面那个印度，可能未来1-2年之内也会再超过日本。老师，你怎么看这件事情？就是说，日本呢，它的经济其实如同主持人讲，已经失落30年了嘛。那它没有办法做好一个转型之外呢，它其实少子化这个国安问题在日本已经延烧很久了。那又加上通膨的一个情况之下，日本的社会福利的一个政策，还有他们拿的一个国民年金，其实每年在衰退当中，所以会导致说日本人非常的保守。就想要储蓄，那一旦储蓄下来，你就没有办法促进整个良好的一个经济循环，所以会导致日本的一个经济发展呢，感觉像是在吃老本的样态出来，所以呢就没有办法产生像岸田文雄总理现在所提到说想要透过提高薪资，然后形成一个良好的经济循环，反而是在这整个日本呢有一些通缩的味道情况之下，大家就更紧缩裤带，而不愿意去进行消费。那这个情况相对于亚洲国家，比如说像台湾来看的话，就觉得日元相当的便宜，然后日元物价又没那么快速上涨的时候，反而是大批的外国人去到了日本进行观光的一个情况。老师想到这个会不会是因为当年那个安倍他提出这个3支箭这个量化宽松，然后大量让日币贬值，这种政策有关系，会影响到他们。当然，我对我的出口来讲是好的，我可以开始卖东西到国外，然后吸纳各国的观光客进来。但相对来讲，我日本的人钱就已经变薄啦。我要到，如果你要我去国外就增加消费，也就是会比较勒紧裤带，是怎么看？会不会是跟这个货币的政策就是太倾向于一边有关系？对，就是当时安倍提出一个经济就是3支箭的时候呢，他也是说透过宽松货币呢来提高大企业的获利。那的确如安倍所预测，就是说大企业的确是获利，因为有利于日本的一个制造业输出嘛。所以刚刚也提到，就是说日本大企业的确是获益良多，可是中小企业就受苦于这种，然后也稍微撑起了股市嘛。所以其实你会看到说，日本下一个问题就是越来越严重，就是贫富悬殊加大。所以为什么股票蒸日上，可是中小企业却没有办法获利，或一般老百姓感受不到？那为什么股市大赚钱的，可是我生活还是没有同时感受到这种富裕的一个情况？那所以呢，其实在今年1月的时候，日本做一个调查，就是说他
一般日本民众感受到就是说呢，实质薪资的一个程度呢，大概是减少0.6%，跟台湾有点像。就即使你提高，就是说对岸田文雄一直说啊，我们要提高薪资啊，的确也是提高薪资，但对照这个通膨来看的话，的确是不利于这个整个日本总体的一个经济发展。那所以其实相对于安倍的3支箭政策呢，岸田文雄其实去年也提出了一个综合经济对策，他知道说不是只有透过这个宽松货币，除了宽松货币之外呢，他还要面临这个人口减少，然后以及这个防灾，因为大家也清楚，就是日本这个地震或是这种海啸的问题多，再来还有比如说如何刺激地方投资，还有以及这个来自国外的一个投资以及辅助中小企业这一些综合经济对策之下，去改善它整体一个经济结构，否则日本的经济可能会越来排名越往后的情况也是有可能的。对，有人说就是可能在2060年，它就会跌出了就是世界就是已开发国家的什么前20名的，可能都看不到日本了。好，像这样子，岸田有想过，岸田政府有想过要让这个日币正常化吗？对，所以其实就是说，岸田内阁现在也正视到这个问题的，所以目前有在预测说，因为日本是4月1号才是一个新年度嘛，那有可能这个。接下来看日本银行的那个行长会认为说呢，是不是要开始结束日本负利率的年代，然后开始面对这个对于迎接这个外国资金以及在负利率时候，如果去 balance 这个国内外的一个利率一个差异之下，那当然也会看这个美国联准会的一个如果降低利率的情况之下，日本要如何慢慢的恢复它一个正常轨道，他们现在是有在辩论当中的。所以说还没有任何的一个方向出来，老师，你的观察？就是说，目前的确是日元贬值到一个历史新低的情况之下，如果从短期来看的话呢，应该是会在3个月内的话，会让这个日币再稍微升高一点点哈。这个那个大家可能要多注意了，对不对？现在。然后，但是这是短期的现象，因为毕竟美国联总会开始动作之后，日本的央行也会跟着动作。但是呢，如果从中期来看，尤其是中期，如果从1年的一个时间点来看，日币可能还是维持这样的一个稍低的。对，这种情况下，但是呢，如果日本的经济还是没有办法改善或是结构改变掉的话呢，其实日本国内的经济学者也认为说，日币疲软的一个状况呢，是会成为一个趋势的。那当然就是针对最近的经济情况，岸田其实有考虑要宣布日本结束经济通缩的时代。你觉得这个时机真的到了吗？其实日本一直以来，它这10年来，除了当然这几年那个 COVID-19 的关系，开始有一些通膨的感觉出来。过去这10年当中，日本比较起其他亚洲国家，其实就是通缩的一个状况。那包括安倍跟岸田，他们其实都想要结束这个状况。可是呢，就是因为日本民众感受不到这种薪资提高的一个实质的状况，所以呢，即使想通膨，也通不了太多。那岸田想结束，所以他一直。刚提到就是说，他一直想要改变这个情况，但他诉求2个重点，一个就是提高薪资，第二个呢就是呢可以让这个经济循环得到一个改善。但你会发现到后面呢，他就只诉求提高薪资。那包括其实刚提到4月1号呢，日本就是惯有这个春斗就是工会提出呢这个提高大家的一个工资的一个情况之下呢，第一次首先突破30年提出这5.8%的一个要求，那5.8%的一个要求的确是蛮高的，可是对照到刚刚提到说，其实日本民众觉得他们薪资是倒退的，所以你即使再怎么升高，你还是没有办法赶上这个通膨的一个情况的时候呢，日本整个一个经济条件还是在往后退的。所以老师整体来看，你对于短期内的日本经济，你还是觉得不太看好了？对，尤其是加上我们一直没有触及到政治问题，就是岸田文雄首相呢，可能在今年9月会面临到自民党总裁选举。那大家也清楚，总裁选等于总理会不会更新的意思，所以他可能目前先要去考量到他有没有办法9月持续自民党位置的时候呢，再来通盘再思索一下检讨未来的经济政策。好，谢谢老师。